什么宇宙中的最高温度能达到惊人的1.4111摄氏度，而最低温度却只有大约零下273摄氏度呢？不管你信不信，其实所谓的温度，本质上反映的就是粒子运动的剧烈程度。简单来说，就是粒子的运动速度越快，产生的能量就越多，温度也就越高；反之，粒子的运动速度越慢，产生的热量就越小，温度也就越低。所以温度的高低是由粒子运动速度的快慢决定的。由于粒子运动速度在理论上是没有上限的，所以温度还可以更高。根据目前科学界推测，宇宙中分子运动速度最快的时刻，就是发生在宇宙大爆炸的那一瞬间。这个时间又被称为普朗克时间。在这个时间内，粒子运动速度达到了宇宙历史上的最快速度，也就产生了宇宙最高温度，最终得到了1.4111摄氏度这个宇宙极限高温。那么宇宙中的最低温度是怎么来的呢？虽然我们不知道粒子运动速度上限是多少，但却知道最低速度是多少，也就是分子完全静止的时候，即速度为0。就比如一辆汽车最慢时的速度只能是静止不动，所以粒子的最慢速度也就是完全停止。根据科学家们计算，分子完全静止时的温度为零下273.15摄氏度，又称绝对零度。不过即使在绝对零度下，粒子也不是完全静止不动的。根据量子力学，粒子始终会保持一个最低限度的振动能量，又称为零点能。因此，绝对零度是一个无法真正达到的理论极限，我们也只能无限接近它。我的意思是，我们无法真正抵达绝对零度，就如我们无法完全湮灭爱的痕迹。你以为它消失了，可总有些记忆偶然间闪烁；你以为忘记了，可指尖残留的余温却那么真实。如今不得不承认，没有人能比得过我记忆中的你，就连现在的你也不行。我喜欢的只是过去的你，我怀念的也只是你过去的影子。那个曾让我心动的人，早已不是如今陌生的你。然而在这个最适合拥抱的季节，